我若不给呢？楚风问。小友，你这样可就未免太不讲道理了，你也要为我们考虑啊！我们辛苦进入这里，不是为了陪你疗伤的，你不能依仗着有人撑腰，便连我们的前程也不管不顾了吧？老者此话一出，立刻得到众人附和。就你那点好处，够干嘛的？我们刚刚开启太古血脉塔，吃了多大的苦，若不捞些好处，岂不是白来了？眼见着附和之人越来越多，那老者也是越发胆大，干脆暗中传音于在场除了楚风与王强外的所有人，反正此地只有他们了，干脆一不做二不休，把楚风和王强杀了，抢夺了他的塔令，分了他身上的宝物。原本只是试探，说的还很委婉，可没成想到竟真有不少志同道合的人同意。虽然在场之中与老者志同道合之人只是少数，大多数人还是忌惮那天龙界灵师，害怕楚风消失于此地，对他们进行追究而不敢。但老者还是决定铤而走险。至于那些分歧之人，很简单，就将他们也楚风和王强一同除掉。然而他不知道的是，楚风对塔令的掌控远超他们想象。凭借塔令，楚风能够听到他们的暗中传音，在楚风的操控下，就连王强也听到了他们的暗中传音，听到他们的密谋。王强眼中寒芒涌现，已是起了杀心。可楚风却捏动塔令，随后大袖一挥，紧接着在场大部分人都是神色大变。楚风解除了他们与塔令的契约，你们走吧。楚风对那些人说道。楚风解除塔令契约之人，正是不敢杀楚风之人。虽然他们在测试中都背叛过楚风，可测试归测试，现实为现实。虽说楚风知道他们不敢杀自己是忌惮界善仙，但凡事要看结果，他们不敢就是不敢。楚风虽杀人无数，但也还是讲道理的。大人，我们那些人还有些发懵，你们不敢杀我，便站在了他们对立面。我让你们走，是救你们，不然他们可就要杀你们灭口了。楚风此话一出，让原本密谋的众人顿时愣住了，竟敢告密，谁都别想走。老者勃然大怒，四品真神的威压笼罩这方天地。他听出来了，楚风是知道他们的打算了。可楚风怎能知道，自然是有人告密，这倒是给了他名正言顺杀人灭口的机会。这一幕则是将那些人吓得脸色铁青，他们都感受到了那四品真神老者的杀意，但那老者却并未直接动手，反而看向楚风，本来还有些犹豫要不要对付你。既事已至此，那老夫便也不用顾忌太多了。小子，不瞒你说，对于你，老夫其实根本没放在眼里，但是你身上的宝物，老夫是真的很感兴趣。这辈子你是没机会了，下辈子长个心眼，在实力不济之时，切记才不外露，否则只会给自己招来血光之灾。噗！老者话音刚落，一道结界长剑便洞穿了他的丹田。楚风站在原地，那结界长剑却自其掌心释放而出，确实有血光之灾，可惜不是我。楚风邪魅笑着，如看小丑一般看待着那老者。一品真龙，他是一品真龙界灵师，一个小辈怎会有如此修为？众人震惊，可又不解，一品真龙为何能够轻易击败四品真神？此刻老者话都说不出来，只有满脸的震惊与痛苦，显然是楚风那结界长剑对其进行着特殊的折磨。诸位，你们刚刚的暗中传音我都听到了，所以你们都有份。楚风冷然一笑，旋即意念一动，那洞穿老者的结界长剑继续延伸，就如同串糖葫芦一般，眨眼之间便贯穿了在场之中3000多人的身躯，且全部自丹田穿越而过。而那些躲过一劫之人，眼见楚风如此狠辣，也是吓得够呛，许多人都开始跪地求饶，记住，出去以后管住嘴，走吧。然楚风没有难为他们，其实楚风也不担心他们出去乱说，因为楚风知道今日他是注定要暴露身份的。那些人哪里还敢犹豫，转身便跑了。而那些人走后，楚风握紧塔令，旋即法诀变化，竟有9色雷霆自结界长剑浮现，顺着结界长剑涌入所有人的体内。下一刻，更为惨烈的哀嚎响彻，但那些人无法承受，痛得浑身抽搐，眼球上翻，口吐白沫，就要支撑不住。最终楚风停手之际，他们也只剩了一口微弱的气息而已，但却全部停止了哀嚎，如同木头一般整齐地立在原地。随后楚风意念一动，一座小型空间阵法浮于半空，紧接着那小型空间阵法释放吸力，将那些人的衣衫以及身上的所有宝物都吸入了空间阵法之内。兄弟，这是干啥呢？王强问道。他看出来了，楚风不是想简单的杀了他们那么简单，绝对另有缘由。开启太古血脉塔的时候，对于塔令我有了更深的发现，因此我可以通过塔令融合阵法彻底掌控他们，让他们做我的傀儡。只不过此法的代价就是结束之后夺走他们的性命，不过这些人也是死有余辜。楚风问，这么死都算便宜他们了。王强道，确实对咱们哥俩动了杀心，只是杀了他们确实便宜了他们，不过毕竟还要他们帮我做事，也算戴罪立功，就便宜他们一下吧。楚风说话间，掌心握紧，结界长剑瞬息回到掌心之内。而那些人除了没穿衣物之外，看起来与正常人倒也没有太大区别，可实际上他们现在意识被夺，只是具有修为的躯壳，注定难逃一死。楚风意念一动，所有人都进入了丛林之中，但却朝着不同的方向行去。到底用他们做啥啊？王强问。占得先机。
楚风淡淡一笑，旋即走到王强近前，将手指放在王强额头，一缕光芒传入王强脑中，那是一张地图，太古血脉塔的地图。